好，我是顺梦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双面十字绣的缝法。首先我们单针起针走一个二分之一绣，那后面呢我们一定要斜对角的走针，因为我们是双面十字绣，如果横着竖着都会导致我们后边变成横背或者竖背。那后面的方法都是一样的，同样的方法，我们以对角走针的方式一直走到我们就是一个绣布的头，就是结束的位置。那我们这一块呢，我们把它翻到了绣布的后面，穿过横布丝就是藏针之后，我们在上边起针，同样我们做一个二分之一绣，以对角的方式一直回针，回到了我们起针的最左面，最开始的时候。这时我们到了最左面的时候，我们直接就是回到了第一针，之后我们再做另一边的二分之一绣。我们这个时候一定要看清楚了方向，因为我们的是双面的十字绣，它的每一个就是它的一个压线的方法是一致的，是一个方向的。一直我们绣到了，以同样的方法一直绣到了最后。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回针的时候，我们下面往回挑一针，之后从前面穿过它的横布丝藏线，之后我们看一下方向，再出针，我们再把这一部分的二分之一绣给它补满了。一直同样的方法，这里边一定要记住，我们千万不能是就是竖着或横着。那我们一行的就是双面十字绣，我们已经绣完了，大家。